又到了早上，我要去装水。好久没有录每天的这种日常的影片了。最主要其实就是我还在咳嗽，真的，因为其实录了几段啦，有时候就是讲个2-3分钟，我就没有继续讲，因为其实就我不知道你听得出来听不出来，就是我的气好像没有这么长。哦，这段时间应该是我人生当中吃最多药的一次。我从来没有吃，等一下，我换了一支新的稳定器，哦，飞宇的那个 Vlog Party。这段时间应该是我人生中吃最多药的一次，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多、这么久的药。我看了看了这间诊所啊，其实就是我也前后看了4次啊。那其实从生病到现在，其实已经将近了10天以上了吧，我想。那你说我多严重？我觉得我没有，因为其实我就是也没有发烧，流鼻水也很少，可是就是会咳嗽，就是讲话就会有点，就是像刚才那样子，就是我气没办法说非常长，然后一讲多，那就会有点那种，很像现在录的，我想，这应该是职业病吧。像现在录到现在，就有点那种说不下去的感觉。那其实早上啊，我也想尝试录一段开箱或什么的，可是就是录到一半一直咳嗽，很不舒服。然后昨天原本我们是决定今天晚上要飞长滩岛，就是去把之前的行程给完成。但是后来蔡琳跟我讨论的结果啦，其实我的身体的状况，我觉得可以再休息个5到10天，让自己恢复更好。所以我们还是暂时请我们的经纪公司跟这个厂商做沟通啦。因为如果我真的是又逞强又再去飞，其实可能会让身体的状况更糟。因为其实后面还有很多工作要做，那这段时间就是主频道的部分。我们因为其实之前预录蛮多的，所以其实都还会稳定的发片。可是生活频道真的没办法，因为生活频道往往发的影片都是今天录，明天就发嘛，因为它的量很大啊，所以就比较难有一些生活的近况跟大家分享。那这一点也比较抱歉。可是我一直觉得我真的没有多严重啊，其实我也不想用什么我多严重啊，什么等我康复了再开始，并不是这样，就是真的就是讲话会咳嗽。那我觉得因为这次的应该是算流感吧，我觉得还蛮厉害的。我人生中好像没有生病到这么长的阶段，就是一直咳。那可能我也年纪大了啦，那康复力其实也不像之前这么好。就跟大家简单的分享。那如果有什么很值得拍的或什么，我一定还是会跟大家分享。但是如果说以日常来讲的话，我可能会稍微缓一下脚步，然后让自己身体调整到一个阶段。因为其实年纪大了，也不能这样子一直。也许大家觉得没什么，可是其实我们真的，我自己后来想想，我们有点像补习班老师一样，对，就是其实我们也是靠讲话就是去工作，我们的工作内容是讲话。那其实一旦你的喉咙受伤的，或者是你的肺受伤，你都会就变成这份工作就很难战线做得很长。那也祝福大家要多照顾自己的身体，最近流感真的很严重。好啦，就这样子，各位拜拜，拜拜。